Hello， 欢迎来到我的学习笔记。今天我们不聊鬼故事，来说说会魔法的人类吧。说到女巫，你会先想到什么呢？是尖尖的鼻子，还是尖尖的帽子，又或者是骑着扫帚的模样呢？那你知道台湾有女巫巫师吗？台湾的巫师传说多半源自于原住民部落，就算是同族，在不同的部落也可能有不同的传说哦。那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南投最强黑暗女巫萨摩亚的传说吧。传说许多原住民族都有着自己的巫术哦，大多都是靠符咒、咒语以及草药来驱逐恶灵，跟一般的佛教、道教差不多啊。而在原住民之中啊，最厉害的就属于格哈巫族了，老一辈的原住民都是这样流传的。格哈巫族的人几乎人人都会一点巫术啊，只要一个不小心闯进了他们的部落，不是遭到诅咒缠身，就是会感受到身后有个巨大的飞行身影正在监视自己的一举一动啊。有一种说法是格哈巫族人人天生都会一点巫术，但是啊，就要看你的资质怎么样。如果你的资质不错，适合学习，随着不断的修炼啊，日后就有机会转职成巫师哦，跟其他巫师学习巫术。通常在族里啊，也不是没有男巫哦，只是女生刚好特别适合学习，因此女巫的传说特别多。像是一些动画里面明明也有男巫师啊，但危急时刻叫来的通常是个白发苍苍但法力高强的巫婆。而在格哈巫族里，一般的巫术又分成两种，白巫术跟黑巫术。擅长白巫术的巫师啊，就是善良的巫师，也被称为巫医，平常专门替人看病驱邪。流传至今的巫术有止血术跟化骨术，虽然化骨术听起来很可怕，但只适用在于你被鱼骨头卡到喉咙，白巫术可以轻易帮你化解掉而已。传说还可以控制森林里面的蛇跟鹿，保护族里猎人上山的安全跟收获。而另外一种黑巫术就比较神秘了，传说啊可以在夜间飞行，拥有夜视能力，还可以召唤祥灵哦。但因为容易走火入魔，所以一个用不好就可能成为可怕的萨摩亚翻婆鬼。以前族里的长者常说，晚上不要出去外面乱走，遇到翻婆鬼就不好了。你想想啊，在半夜的森林里，风吹的树叶沙沙作响，忽然背后传来唰的一声，好像有什么东西从头上快速飞过，那不是老鹰，不是飞鼠，是形体更大的东西。它有着像猫一样的眼睛，在夜里会发出黄绿色的光，手里拿着芭蕉叶，轻松在山间飞行。翻婆鬼半夜出门的目的就是寻找哪一户人家的门窗没有关好，它会一边飞行一边找寻没有关好门窗的家，一旦发现啊，就偷偷潜入进去，偷吃掉小孩的心脏。一般汉人传说半夜吹口哨会招鬼，格哈巫族也是哦，他们说翻婆鬼有一双很灵很灵的耳朵，可以听见任何细小的声音。如果你在半夜吹口哨，那就等于告诉他，我在这里，我还醒着。那翻婆鬼就会使用巫术，一瞬间出现在你的面前。除此以外，翻婆鬼还有一项神奇的能力哦，传说他可以取下猫咪的眼睛，跟自己的做交换。每到深夜，他就会在出门前把自己的眼睛泡进装满水的竹筒里，再换上猫的眼睛，用换眼睛的方式来得到夜间的视力，让自己能够在夜里行走。等到白天再换回自己的眼睛，就跟一般人看起来完全一样。曾经就有个传说，一名男子半夜起床，发现枕边的老婆不见了，他就急忙跑出去找，却在厨房里面发现了一桶装满水的竹筒，里面放着两颗眼睛哦。他从小就听说翻婆鬼可以用眼睛跟猫眼交换，这时候他才知道自己每天同床共枕的老婆居然是村里人人害怕的翻婆鬼啊。他为了惩罚这个翻婆鬼，就把盐巴倒进水里，清晨回家的翻婆鬼将自己的眼睛换上时，出现异常灼热的刺痛感，他痛苦的大叫，一直抓着眼睛，后来就失明了。那要怎么样成为超强女巫呢？没错啊，总是要付出一点代价的。传说要成为翻婆鬼，必须先发下毒誓，才能够学习超强的黑魔法善毛法。发誓一生孤贫夭，也就是一辈子孤单贫穷，生了孩子都会夭折，最后还会不得好死，一辈子贪图着人类的心脏，尤其是小孩子的心脏，
也因为这样的毒誓啊，后来在各种口耳相传之下，被认为翻婆鬼是学习了特别会下诅咒的毛三法，因为毛三法的别名叫三毛法，听起来跟翻婆鬼的主语萨摩亚特别像，但后来也因为时空背景等等因素，被认为应该只是误传。传说三毛法的名称由来是因为念咒与施展法术以后，全身会先变成一团火球，从人变成鬼，而且会是一副披头散发的样子，所以才称作三毛。这个时候施术者会面露凶光，接着就会开始到处作怪，也因为变身以后嗅觉特别灵敏，才会特别想吃小孩子的心脏。以前族语的人总会互相提醒，背孩子的时候一定要背在前面啊，让母子连心，妈妈才会知道孩子的心脏有没有被翻婆鬼给偷走。因为翻婆鬼偷心脏不用动刀，也没有外伤，在你不知不觉之中，只要被翻婆鬼摸一下孩子，他就能够用巫术隔空拿走孩子的心脏了。族里的大人也会对孩子耳提面命，千万不要随便跟动物走，因为翻婆鬼擅长把自己化身成为动物，特别是三角的母猪或是大只的猫，它会走到你的面前，引起你的好奇心，让你跟着它进入森林，再偷偷吃掉你的心脏。翻婆鬼在当年台湾埔里地区简直是最强的黑暗女巫啊！不止族里的人会听她的话，准备好大鱼大肉供他吃，当地也一直都有他的传说哦。譬如千万不要随便靠近村里偷东西，不然就会被翻婆鬼给抓走之类的。台湾是个多元族群融合的社会，过去许多人都夹在各个民族之间求生存啊。南投县格哈巫文教协会就说，格哈巫族拥有强大的巫术传说，或许是因为当初格哈巫族身为平埔族原住民，夹在汉人跟高山族之间求生存，才会想到用巫术的传说来吓跑敌人，让敌人不会入侵部落。其他的传说也可能是警告孩子不要往山里面跑，或是当年的孩子特别容易因为不知名的原因夭折，才传说是被翻婆鬼给吃掉心脏，以安抚失去孩子们的爸妈心灵，以及希望家长们可以好好保护孩子，以免夭折吧。其实许多传说啊，都因为时间过得特别久了，大家口耳相传的内容都有些不一样。当然这说也奇怪啊，埔里间流传许多年，那个会夜间飞行的人形生物究竟是？好啦，那今天的节目就说到这里了。如果你知道那个会飞的人形是什么的话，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为止咯，欢迎你帮我们把影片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南投埔里的地方传说吧，一起成为一个 Batman。 我们下次见咯，拜拜。